知道一个气系统做气体做功的话呢，啊，密闭的一个系统里面，系统做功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式子。啊 ，P 乘 dV 就好了啊，它不是向量。那么这个式子，那如果我们把 pressure 跟体积作为两个坐标，那么这个你要积分一定要知道 P 跟 V 的关系啊。如果 P 跟 V 的关系啊是这样子的话，我们随便画一个啊，好，那么从 V1 到 V2 呢，就是从这里到这里，这个面积就是功。OK， 啊，这个就是 P 与跟 V 的关系曲线。啊，要记得这一点哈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谈到这个理想气体，我们再提一遍哈。啊，我们再提一遍这个热力学第一定律，这个是系统，那周围这个叫做环境。环境，那么系统跟环境之间，它们会有热有能量的交换。我们所要讨论的就是系统跟它的环境的能量交换的，啊，的这个情况。那么交换的能量，比如说 Q 有进来有。啊，有进去的，有从系统里出来的，系统也会对外做功，外界也会对系统做功，所以它有很多种的，就是能量的交换。但是其中有一种能量，一定有一种能量就是热，就是热能哈，这就是热力学要谈的哈。那么热力学第一定律。他是说，如果这个系统里面的能量起初哈，你用 V1 也可以用 VI 也可以 ，VI 就是 initial， 啊 ，V1 就是说第一个状态。那么当它有这个能量的交换的时候啊，那么它就会变到第二个状态啊，第二种，第二个这个。内能的状态，比如说，它从外界吸收能量，那么 U1 就增加变成 U2。如果是它的系统把总能量输出的话呢，那么 U1 就减少啊，就变成 V2， 啊，减少了变 V2， 那么 V2 就比 V1 小，因此热力学第一定律啊。啊，其实就是能量守恒定律哈，啊，就是 U2 减掉 U1 要等于 Q 减 W。那么这个 U2 减 U1， 我们称为这个系统内能的改变啊 ，internal change of the system， 系统内能的改变。那么这个式子里头你要记得的就是一定要记得哈 ，Q 是从系统，是从环境往系统里输入的 ，Q 是正的。如果是从系统输出到环境，那么 Q 是负的。那么这里是一定要用负号，但是 W 有正负。
系统对外做功，那么 W 是正的，环境对系统做功，就是外界对这个系统做功，那么 W 是负的。 OK， 这个一定要记住哈，你记错了就答案就你的结果就是正好相反哈。好，热力学第一定律。那么我们今天呢就是要看啊，那么一个系统啊，它可以有什么？有 pressure、volume 跟 temperature 来表示啊。那么这是宏观，就是说我们可以量这个系统的 pressure， 它的压力，可以量这个系统的体积，可以量这个系统的温度。那么我们用这三个量来表示一个系统它处于什么样的状态，我们就是用 PVT 这三个，我们可以说是三个坐标来表示它在某一个 state 啊，某一个状态。 OK， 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个图啊，叫做 PV 图啊，很重要的一个图。横坐标是 P 啊，是 V， 纵坐标是 V， 以后我们会用很多很多的这种坐标。假如一个系统啊，它一开始是在这里，这个叫 initial state， initial 就是起初状态啊，起初状态呢它就是可以用 PIVI TI 来表示啊，这是起初状态。好，那么后来它可能会改变哈，在当中啊有变化，变化的时候呢 V 可能会变， V 持续在改变， Volume 也持续在改变，温度也持续在改变，然后它就变化到这样的一个地步，这样的一个 state， 这个 state 我们称它叫做 final state 啊，后来的一个状态。那么这个后来的状态呢，我们也是可以用啊它的 PF VF TF 来表示。 OK， 那么这个比如说它是沿这个路径来，我们就画一个箭头哈，它从 initial 变到 final state， 这个是它的过程啊。但是它画起来好像一条曲线，好像一条路径，我们就称为这个是 PV 图上的一个路径。 OK， 啊，其实它就是一种过程了哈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再看一个这样的图，好，假如有一个系统它起初在这里，起初在这里，然后它沿着某一种过程，比如说它先这样子过来，这是什么过程呢？它的 pressure 保持一定，保持一定哈，压力保持一定，因此这个过程我们就称它叫做等压过程。 OK， 等压过程，它由等压过程从 I 做到 A 这个 state， A 这个 state， 然后再由 A沿这一条路径到 final， 这一条路径是什么呢？它的 volume keep constant， 体积保持一定，因此这一条路径就叫做等容过程啊，等容过程，很好记吧，很好了解哈。或许啊，它从 I 到 F 啊，不要这么走也可以，
它先做一个等容过程，然后呢到达 state B， 然后再做一个等压过程过来，它也是到 final state 啊，这个是先做等容过程然后再做等压过程啊。好，那么因此呢，从 initial 到 final 它可能有无穷多个路径，比如说它不要这样做 也不要这么做，它可以任意的一个路径过来，也可以哈，也可以从 initial 变到 final。 那我们发现呢，这个热力学第一定律里面的功跟路径有关，你路径不同的话做的功不一样。比如说你沿这一条路径，那么从这里拐到这个地方来，就好像是一条路径一样啊，好像这么一条路径，我们说这个路径下方的面积叫做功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功是什么？就是这个路径下方的功啊，从这里啊，就是这个功啊，这个是它的功啊，你走这条路到这里来啊，这个面积啊就是功啊。假如你从这里到 I 到 B,B 到 F, 它的功是哪一段？功是哪一段？功是这一段，对不对？功是不是这一段？只有这一段，对不对？只有这一段。两个功一样不一样大？不一样大。因此我们说，你路径不一样的话，功的值所做的功的值不一样，那也就是说一个系统做功与它的路径有关啊，一个系统做功啊与路径有关。这要记住啊，功与路径有关，热呢也跟路径有关，不过热就是你不好从这里看出来啊，这里不太容易看出来，我们可以证明热也跟路径有关啊。我们说 Q 与 W 皆与路径有关，Okay, 这个记住这个啊，所以这个跟路径有关，这个跟路径有关，但是这两个合起来 Q 减 W 跟路径无关，也就是说 U1 减 U2 就是 Delta U 跟路径无关啊，但 Delta U 等于 U， 我们这是 IF 是吧，啊，我就写 IF 好了哈、啊、FI 啊 UF minus UI 啊与路径无关，也就是说只要你起初状态决定了，幕后的状态决定了，那么它内能的变化就是一定的，不管你走哪一条路啊，只要你从 UI 从 I 走到 F，
那么 UF 减 UI 呢就是一定的 OK。 好，这个这个是热力学第一定律哈，热力学第一定律看起来很简单，对不对？但是它的应用上面呢、非常非常的多哈。我们等一等，我们这个课会介绍啊，这个热力学第一定律应用在引擎 engine， 我们用的这个 heat engine 啊，像这个蒸汽机啊、内燃机啊这些东西啊，都有这个热力学第一定律啊，我们可以设计出来啊，那个威力无比。在生活方面呢也有用哎。你们现在不是流行减肥吗？对不对？啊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去吃减肥药啊。你把第一定律学好，你就会减肥啊。我们为什么会肥呢？就是你的 internal energy 堆积太多了，你的内能堆积太多了。如果你拼命吃饭，拼命吃饭，拼命吃肉，拼命吃冰淇淋， Q 输入很多， Q 多的话这个就变大，对不对？啊，就变大。好，那么我们有一个什么办法，你不吃不行啊，不吃我们活不了啊。那么有一个办法就是你对外输出能量来做功，所以要运动啊，适量的吃，然后适量的运动，你的内能就会 keep constant， OK， 啊，就会保持啊。现在的小姐都喜欢苗条，但是你太瘦也很难看的，那个手伸出来就跟鸡爪子一样哈，那两个腿啊，那个瘦的哈，皮包骨头，那好看吗？不好看，那个是那些表演的模特儿哈走出来啊。那真是难看的要死，好像一堆僵尸出来一样哈，那个瘦瘦巴巴的哈。要用这个，你不要去不吃东西哈。那么还有太瘦的同学啊，也用热力学第一定律，让你可以增胖一点啊。就是说你还是吃跟输入跟输出失去平衡嘛，你吃的不够好。然后你输出太多，也许不一定是你说运动太多，可能你晚上睡不着觉啊，还在用脑筋，也是一种输出啊，哈，这个比运动输出还厉害啊。那么因此啊，我们你好好的善用这个，可以保你的健康哈。好，那么这个很重要哈，这两个 Q 跟 W 跟路径有关，但 Delta U 却与路径无关。好，我们现在做一个例题，用热力学第一定律做一个例题。你要记得我刚刚讲的这几个原则哈，都要用到。好，这里这个是 initial state， 这个是 final state。 他现在告诉你条件哈，他说如果你沿着 AI 到 A 再到 F 这条路径的话呢，这条路径他说啊，沿着 IAF
路径，它告诉你 Q 是50个卡路里， W 等于20个卡路里。沿这条路啊，从 A 走从 I 走的 F 总共输入这个系统的热量是50卡路里，这个系统对外做的功是20卡路里，因为是正的啊，对外做功。好，如果是圆做 IBF， 如果是圆做 IBF 路径的话呢，它告诉你 Q 是等于36个卡路里。好，现在他要你求什么呢？A 求原 IBF 之功哈，沿这条路做多少功，这条路做多少功，你现在怎么处理这个问题啊？我们现在已经学了很多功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到问题的时候要全面思考，你就算一算我们学过哪一些功嘛。第一次学公式有力有位移的时候，所以 W 等于 F dot DS 的积分，那个时候要有力跟位移才能够求出功来，现在没有告诉你力跟位移，所以不能用那种方法。第二次学公在什么时候呢？在转动的时候啊，转动时候的公式等于什么？Torque 乘 dc 它的积分，对不对？这里也没有告诉你力矩啊，也没有告诉你，也没有告诉你这个 theta 角位移啊，所以也不能用。再来，我们就是从刚刚告诉你的啊 ，p 乘 dv 的积分，好 ，p 乘 dv， 但是这个。这条路径呢，它也没有告诉你说这个地方 V 是多少，这个地方 P 是多少，这个地方 P 是多少，都没有这些数据啊，所以 P 跟 V 呢不能做。好，那么最后就是用什么功能定律。功能定律以前是有力啊，有速度，就是有动能有位能等等，现在不是讲这个，现在我们讲这个是热力学第一定律里面的功能定律，这也是功能定律啊。这个地方可以求功啊，啊，分析完了以后我们就知道啊，现在要用什么来做呢 ？Delta U 要等于 U F U B， 它是从A 到 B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后来的。减掉起初的，它是 IBF 啊 ，IBF 哦，还是 IBF 还是这个 F 减掉 IBF 后来的减掉起初的，好，这要等于 Q 减 W。我说过第一个式子啊，就是你要用来解题目的一个方法，我一看就知道你要用什么方法，而第一个式子一定要是公定的公认的，放到哪里都可以，你不能用那个结果，好像我们以前用功能定律，你不能直接说位能就等于动能，位能等于动能是什么定律啊？有没有哪个定律说位能一定等于动能呢？没有啊，只有功能定律啊。你用功能定律啊，功能定律里面你把
外力里面非保守力做的功，证明它等于零，然后就机械能守恒，最后演算会变成动能等于动能的差等于位能哈、OK， 所以你不能学什么动能就等于位能哈、不可以这样子做，这个用这个式子哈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要求的是什么？求这个，求 IBF 要求的时候，我知道 Q， 知道 QIBF， 这两个不知道啊，他没有告诉你 UF 跟 UI 是多少啊，但是我们可以由这条路径来求出来，由这条路径求出来，因为 UF 加 UI 跟路径无关，对不对？跟路径无关啊，所以我们说啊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啊，这个式子，我们现在说这个 Q， 我们用这样写好了 ，IBF 从 I 到 B 到 F 就是36卡路里，已经知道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求这个 Delta U 等于 UF 减 UI， 不知道啊，但是我可以由 IAF 减掉。IAF 从这里求出来，他这个都告诉你了， IAF 是多少呢？50卡路里、W 是20卡路里，所以这个就等于30个卡路里。好，我们把这两个带入第一式哈、啊，所以，哎，把这个，把这两个式子哈、啊，带入第一式，哎，我们就得30卡罗里要等于啊，等于 IBF， 或者我们写一下，带入这个式子好了。Delta U 等于 QIBF 减掉 Q 减到 WIBF。 好，那这个就是三，不是带入这个式子。好，我们就得 QIBF 等于等于 Delta U， 我们要求这个是吧？求 W， 好，求 W， 我们就把这个改一下 ，WIBF 等于 WIBF 等于 QIBF 减 Delta U，IBF 是等于30。好 ，U 是 Delta U 是等于不 ，IBF 36，等于6个卡路里 ，OK。好，那么我们看 B 就是说它现在沿着这一条曲线。圆这一条曲线，从 F 到 I， 啊，以至-13个卡罗里。现在要问 WFI 等于多少？
我们知道这条路径呢的功是13卡路里，有时候他不是像我这么写啊，写出这个符号出来啊，他说圆做 F 到 I 功是13卡路里，你就要判断这个功是负值。 OK， 为什么是负值啊？因为它的体积是从大体积到小体积。我们上次不是讲这个 piston 的压缩吗？对不对？ piston 里面的压力啊始终是朝外，你现在这个从大体积到小体积，是不是外面有更大的力量？对不对？所以你这个气缸里的 pressure 跟这个位移是相反，你就要判断说这个时候是13卡路里，是负的哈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还是一样由热力学第一定律啊。好，你现在知道什么？知道 WIF 啊，知道这个，哎，我写怎么写成这样子 QIF。QFI 啊，我知道这个要求这个，这个知道了，我还要知道这个啊。那 Delta U 呢？我们以前说，只要两个 state 一样的话，它的差就是一定值，对不对 ？UF、UI 都知道了嘛，但是这个时候啊，你要用这个式子。它是 UI 减 UF， 这个先那个后，这个先那个后 ，OK。现在先后顺序改变了啊，它是等于啊 QFI 减 WFI。好，那 Delta U。从 I 到 F 的时候啊是30，那现在从 F 到 I 呢就是-30，啊，我们就写-30就好了哈，啊，这个等于这个啊。好 ，QFI 我们不知道，这个负的13卡路里，这一定要用负号哈。啊，它本身是负的 ，OK。好，那么因此，我们就知道 QFI 要等于负的43卡路里。-43卡路里什么意思啊？热量是输出还是输入啊？输出啊，输入啊，输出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最好在这里啊加一个字哈，输出 ，OK。输出，啊，那这个地方就是，他已经告诉你了嘛哈，那就是这个就是输入嘛，你不要写了哈。这个要写一个输出，好，我们再看 Part C。RC 若 UI 等于10个卡路里，问 UF 要等于多少？那这个太简单了，那告诉你知道 UI， 那 UF 马上就求出来，因为我们知道 Delta U 是多少啊，哈，我们知道 UF减 UI 已经求了，已经求出来了，它是多少？30卡路里啊。那么所以 UF
减掉十卡罗里等于三十，那我们就得 UF 要等于四十个卡罗里啊，这个很简单啊。好，最后一个小题，这个以后你们出去要做事啊，绝对要记得，比如说你将来去教书，教书肯定要你兼事务组长啊，黑板擦就是你买哦，你不要看到黑板擦就买，你要拿回来试试看，你看这么多黑板擦，有的擦了就是擦不干净，对不对？有的可以擦干净，你要试试看再买，好的再买，不要的你就不要买，知道吧？跟你这个选对象也是一样哦，不要男的看到是女的都要都可以，女的看到男的只要男的都可以啊。那将来这个一辈子倒霉哈，啊，这么多黑板擦，就这个擦得干净。好 ，Part D， 若 UB 等于二十二个卡罗里。QIB 多少 ？QBF 等于多少？他说，如果 UB 告诉你这个 state 能量告诉你是22，那么从 I 到 B 的热是多少？从 B 到 F 的热是多少？不但求出数字，你要说是输入还是输出 ？OK， 好，那现在我们怎么做呢？好，我们就还是用热力学第一定律啊。这个就是要你用热力学第一定律啊。好，我们说这个已经知道什么 IBF， 这是他告诉我们的啊，这是我们求出来的 work， 从 I 到 B 到 F 啊，这个要等于六卡罗里，它是等于这一段功加上这一段功，这段有没有功啊？从 B 到 F 啊，体积有没有改变？体积没有变，就 dV 等于零，那 W 等于 pdV 就是零了，对不对？就是零了哈，没有了。好，你就知道 WIB 等于它。好，那再来 U。B 减 UI，UB 告诉你了，二十二 ，UI 也告诉你了，十个卡罗里等于十二个卡罗里。好，那么我们写 UB 减 UI 要等于 QIB 啊 ，QIB 加上 WIB。我们就 IB 这一段来带这个尖的，这个尖的。好，这个是12，这个呢 ，U， 这个要求的 QIB， 好 ，WIB 六卡罗里，所以我们就得 QIB。要等于18个卡罗里，
好，然后我们就看要求这一段的热，那我们就用这个 QIBF 要等于 QIB 加上 QBF。 QIB 已经知道了10。好，我们先摆在这里。好， QIBF QIBF 这是已经告诉我们的哈， QIBF 是等于这个36个卡路里，我们前面有求出来哈，最前面是 QIBF 这是已知的，一开始就告诉你的嘛，所以这36卡路里等于18加上 QBF， 所以 QBF 也等于18卡路里。好，这两个都是正的。Q 是输入还是输出啊？输入，对不对？啊，输入。会不会做啊？像这种题目，都是用热力学第一定律哈、啊。你一定要记得，内能的改变，不管走哪一条路，都一样哈、啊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要看，你看这里有路径，像这个叫做等压，这个叫做等容过程。那么我们将来会有几种常用的过程呢？啊，我们会有几种啊？将来我们常用它啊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把几种常用的过程介绍一下哈、第一个，我们看这个孤立的系统，叫 isolated system。 这个 system isolated 就是跟外界没有来往，完全被隔离了，也叫隔离的系统，外面没有热给它，外面也没有做对它做功，它也没有热流出来，外面也没有热流进去。因此热力学第一定律用在这个时候啊， Delta U 等于 Q 减 W。 好， Q 等于零，W 也等于零， W 也等于零，那么 Delta U 等于零。也就是说它 final state 等于 initial state keep constant， 保持定值啊，保持定值， OK。好，第二种我们介绍绝热系统，绝热过程。
isolated system， 这个是 idea， 这连在一起哈 ，idea。Static process， 绝热，绝热系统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这个系统跟外面热是隔绝的，热是隔绝的哈，绝热系统 Q 等于零 ，OK， 那么。热力学第一定律呢 ？UF 减 UI 要等于 Q 减 W 哈，这个就是 delta U 了哈。好，这个是零啊，所以我们就说，它内能的改变就是取决于它做的功，它的功跟外界没有隔绝。这个就像什么呢？像我们，内燃机啊，像你们摩托车的引擎，引擎对外做功啊。但是热，你说热隔绝，你就觉得奇怪啊。我引擎就是要它能够散热散得好，所以引擎上面都有叶片，对不对？让它散热，故意让它散热，没有说引擎用什么什么保丽龙把它包起来的啊。那为什么叫绝热呢？啊，一个动作太快也是绝热过程，因为啊，它里头每一次爆炸会产生高温，高温就要往这个气缸外面低温的地方流啊，但是流没流得那么快啊，它还没有流一点点，前进一点点，热量还没有前进一点点。已经爆炸了几百次了，哈，所以我们可以马马虎虎把它当作是绝热 ，OK？ 如果这个过程很快的话，啊，我们可以把它当作绝热过程 ，OK？ 好，我们现在再看，绝热过程就是它跟功有关系哈。如果你对外做功，正的乘负就是负的，那么它就是把它的内能释放出来做功啊。这个后来比起初小，那就是负的啊。好，那么第三种等温过程。等温过程的话呢，我们称它叫做 isothermal process， 它是温度保持 constant， 这是温度保持 constant 哦。如果你这个温度要保持 constant 的话，那你这个过程里面啊，不可以有爆炸过程了哈，你这个变化一定要怎么样？很慢很慢，啊，很慢很慢。比如说，你用手去推一个 piston， 不要用爆炸好了。你太快的话呢，你压缩的太快，这个热，这个气体会变热，啊，你如果抽的太快，气体会变，温度会变冷。你就得要慢慢来，慢慢来，每一步都达到热平衡。就是说，它里面的热跟外面热不一样的话，它就借着热的交流啊，达到平衡。每一次都是这样子，慢慢慢慢进行，要慢慢等它热平衡。好，在这种状况之下，我们说，哎。它有一个特色，我们把它的特色就是写出来哈，我们特色写出来，
常缓慢，缓慢就是等于每一步都是平衡状态，热平衡状态。好，那么在这个时候一般来说它 delta U 内能的改变，热量的输入输出，以及对外做功或者对内做功都会改变。但是有一个东西叫做理想气体，理想气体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啊，它呢 delta U 要等于零，它的内能不改变，内能不改变啊。那么内能不改变的话呢，那么它就是热量就等于做功啊，因为它每一步都达到热平衡嘛，每一步达到热平衡嘛，你 Q 增加一点跑出去了，等它跑出去， Q 减少等它进来啊，那你这个做功就是就产生 Q 的变化啊。所以 Q 保持零的话，你最后这个功也是零哈。好，这个是等温过程。我们再讲一个东西比较简单的哈，就是等容过程。等容过程，isochoric process 就是它的 V 啊保持啊 V 等于 constant， V 如果等于 constant 的话呢，那么它的P work 等于 PdV， 从 V1 到 V2 就是零，因为这时候 V2 就等于 V1 啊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它的 delta U 就等于 Q 减 W 啊，这个是零了，它就等于 Q 啊，它就靠吸热或者是散热来保持它的内能。那么现在我们把 PV 图上面等容过程我们可以画出来，就是这样子一个过程，不管你这个 I 还是这个 F， 它的 volume 保持一定，像这么一条曲线跟这里夹的面积就等于零嘛，哈 ，OK， 好，这个是我们先介绍几个，还有几个哈，因为比较长一点，我们就下一次啊。礼拜三我们再介绍，介绍完了这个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看这个，看一些气体动力学的东西哈。好，我们今天想讲到这里。